今天是迈克尔·杰克逊的歌。好，我们来看重点位，这边蓝色的人族选手就是来自于金二战队的马入，是冲在了这右下角还是左下角啊？还没看出来啊，看一眼。哎，快点转过来呀！哦，右下角啊，右下角的马入，左下角红色的神族选手就是 Super， 之前被我们打跑的跑本。他竟然也能杀进 GS 哟！跑本之前被我们来打功夫杯直接打跑了。但他对自己的 PVT 还是很自信的。上一次是直接被亚麻茶一招狼牙风风拳打懵逼了，然后后面 IA 再出了一个重手，蒙斯克就趁乱干了他一盘，最后一盘直接跑路了，不打了。大家如果还记得上一次的解锁的话，应该不是解锁，上一次的那个比赛应该知道是什么情况啊。上一次我们也挺尴尬的，竟然打到韩国选手跑路。我靠，这是什么东西啊？这个是什么玩意儿吗？这个2018年02-74，这是个录取通知书吗？大学的录取通知书好像是。刚我看看上面有那个大学的录取通知书，应该是还是兵役吗？征兵报告啊！哎，是大学的录取通知书还是征兵报告啊？这个人就是古度，你们说对了。这神族就是古度。Super 上来选择了一个双开之后 VS 的开局啊。So we have the Reaper coming out here to scout right now. The most standard of openers, a gas first from Maru, getting very quickly into the reactor. 好，这边马入也是进来一个死神侦察一下，都是很稳的开局。大家双方看一眼，马入这边也确认你是 VS 开局就行了。好，确认 VS 可以走了。家里面出一颗雷，直接防你 VS。这边看有没有机会摸一个农民。好，摸不到，那算了呀，走了。Super 第一时间出先知。看马入这边怎么弄啊？Where is the widow mine going to be hidden? In this case, he's not going to keep it back here. Sometimes the oracle can get blindsided. 马入应该是先防一次先知之后再投地雷出来，还是他很拼的，他直接出了一个围巾啊。那这样的话，他要第一时间投地雷了，从中间直接插入。这个死神，好，也还是死了，但是拖了一下先知的时间，马入两颗雷可以投出来了，因为家里面围巾已经做好了。Super 去了第二个先知，马入很阴呐、啊，这颗雷，哎呀，这遭中了呀，这个，哟，这都有反应，我靠，很强啊 ，Super 很强啊，这颗雷都有反应。哎，这个他绝对是刚才是他想到了马入在这里可能会埋雷的，细节很好。那这样的话 ，Super 可以轻松的过渡自己的三 D 了。家里面第三个先知在续，哎，这先知没停的。而马入通过这样的一个防守之后啊，自己的三兵也起来了，而且马入两颗雷都没投，我们看到就在家里面防守。但他可能想不到 Super 续了第三个先知，再调个位置。哎，我看看第二个会不会炸到啊？他们换了个位置，我就不信呢。哎 ，Super 很小心啊，这个先知飞的。It's just like Maru doesn't know yet.
like that's plenty of detection. It's a ton of damage output. He can throw down a billion. 打得很小心啊，双方打得很小心，直接上三个，直接上了三个陷阱。啊，可以可以可以，你上三个陷阱可以。这个拖时间就直接拖够了，家里面直接补了五个兵营，下了 VR。马入的第一波兵走出来，看会不会中陷阱。好，细节很好，第一个机枪过去吃一个陷阱，但你能不能想到后面还有陷阱呢？我就不信你不中，妈的，盘盘你都不中，我还不信呢。好，马入要打双线了。这边 super 在这里勾啊，他想勾对方过来吃，继续吃。第二个陷阱，第二个陷阱会不会吃到？马入有没有这个反应？Super 已经等好了，你只要吃我就过来吃你兵。但马入这个多线 Super 好像没有反应过来，他所有的注意力在正面三颗雷和这一波机枪上面。好，这两团兵进来，哎呦，这 Super 遭中了呀，这个位置水晶还护不到，三颗雷埋下去，先照出来看怎么处理这些兵。正面继续的吃，马入细节非常的好，他现在也不急啊，也不急。第三个陷阱看会不会中，像 Super 处理的也很冷静。第三个陷阱，哎，好像被秒了。马入直接一个多线上来 ，Super 放了一排立场，但正面的火力不是很够，直接投一颗雷，先秒一颗雷，秒第二颗雷，漂亮！你妈古都竟然有这种操作，哎，古都很强啊，古都。那天功夫被打死难道是幻觉？这处理的太冷静了，完全没有乱。古都的这个处理非常的冷静，不愧是鸡牛特种队的一名成员。马入这边在偷，但兵力已经不是很多了，再来一个九死一生。这边 Super 也是反骚扰，两个人对戳，就看这波投进去是什么情况了。直接卡了个位置，但是家里面有防守，那防得很好啊，我觉得家里面兵也到了，直接夹，没有跳啊，没有跳，没办法处理。下面我们看也有兵防守，直接可以开四基地了，没有压力。但马入就想抓这个机会啊，不停的压。啊，正面运输机很多，继续的往前压，但是被偷盔偷出来了。这边 Super 也是知道你的部队过来，家里面也切了个冷静出去。正面我们看怎么防，正面直接用兵防就好了，就用使徒带这个追猎带哨兵。马入没有太多的机会，现在只能继续分兵去骚扰。但上面好像被，哎呦，被先知抓到了。马入调了一下位置 ，Super 已经看到了啊，已经看到了，所以已经分兵过去了。马入还是想通过自己的两线的一个压制，然后找一次突破的机会。但 Super 这边直接传了一波兵进去，马入家里面开花了。这一波使徒进去直接开花呀，七个农民呢，八个、九个，继续的飞。我又没关门，直接再进去一波。马入现在只能跑，有点慌乱。正面直接要出去吃兵的。Super 意识很好，直接吃到了，但没有跳啊，幸好是没有闪追，没有跳。追猎并没有把自己闪烁做起来。哎，马入现在有点裂啊，这个局面，十七个农民走了一波。Super 有那么强吗？这还是我们上次被我们打死这个跑本吗？刮目相看呢、啊，继续不停的骚，再进来一波。马入这没反应过来，家里面又中了一个使徒，又是五个农民，六个继续的飞，七个。麻烦的呀，这个
被几个使徒拖的门都出不了。下面过去，但没关系，有解放者。正面也打不进去，直接跳下来，秒运输接两个、三个。那这波骚扰已经结束了，马入的主力只能跑。好 ，Super 正面再顶一波。这马入搞毛啊，这死了呀，这波顶过来，少40人口，已经合兵了，吃了一波主力。开盾直接打正面了，先照出来。马入现在只能靠自己的这个解放者来拖时间，往后跳一波，漂亮这个操作，立场继续隔往前顶。Super 整个进攻的层次感是非常好的，现在只要 A 脸就好了，绕开你的部队分一下，解放者暴露在外面，这个直接可以跳解放者了，分一个双线，正面直接跳解放者，两个、三个、四个，还有一个解放者，再点五个解放者点光了，正面使徒不朽，先知戳起来，马如死了 GG。那么强啊，你们古渡有这个实力吗？打出一招时间停止，这你妈，这把马如被打惨的，我感觉马如一点机会都没有，第一盘真的一点机会都没有，所有的骚扰被防住，然后各种反打。我先去拿瓶水啊，我去拿瓶水啊，这场比赛让我刮目相看啊，惊了个呆。Like, it's not like he's even going to get caught. You just back up and the army hits the ward. It's really smart because a lot of times the wards are made to surprise either player. This one is almost made so that you can't push forward. Yeah. I love super it. Cool. All right, guys, this is game number two on the map Daybreak. Super versus Maru, a fight to the winner's match.好，我们来看第二场比赛啊。第二场比赛来到了破晓，马入这脸都被打歪了，感觉第一盘被打的一点自信都没有。主要是那个 Super 上一盘的整个表现太完美了，他也没使凤凰使徒，他就是先知开矿之后，然后就跟你爆兵，你马入就爆不过。Super 这个发型你妈也有点飘逸，我靠，看这盘他怎么打吧。 Super 的风格其实在自由之翼开始、应该不是自由之翼，应该是在虫群之心开始，就是一个打得非常的刚猛的一个选手，正面很刚，暴兵很强。马如现在外面的小比赛也不打，练习也不是很刻苦，这个是他现在一个比较大的问题，他还是在吃老本。我们整个战绩啊，整个战绩 Super 是6-3领先马如，在虚空之翼里面马如2-1领先 Super， 就是历史战绩其实 Super 还是占优的，但是在虚空里面马如稍微强一点，2-1仅此而已啊。马如选择一个裸双三命，他真的有点吃老本。我跟你说，马如，我问了一下韩国那边，就雷锋他们不是在韩国吗？我问了一下，我问他马如现在练不练，他们都说马如不练，就练得很少。谈了个女朋友，据说还挺漂亮的。上次给大家看了一下照片，据说还长得挺漂亮的，所以马如就现在沉迷女色。这个也能理解啊，年纪轻轻20岁左右的一个精壮的小伙子，应该20岁左右。现在马如，对吧？现在交了个女朋友，无心练习，这个他以后会后悔的，你知道吗？孙一峰去哪里了？孙一峰估计在粪坑里面被淹死了。
从那个洞里面被冲下去了。Super 还是比较稳健的一个开局，这盘没有选 VS， 选择的 VR 开局，要打正面了。马入这边反正裸双三命，裸双三命赢面对 VR 开局，其实我觉得最好的面对 VR 的开局是裸双，然后单兵营三基地偷起来 ，VR 那个第一个这个叮当过来，然后一把雷达扫了，好了，就这个神族就不用打了。最好的开局是这种开局。好，先出一个叮当。Completely of the player that's defending this isn't controlling perfectly and targeting down those oracles, then he loses the fight. 三兵营 VF. Yeah, and that's really cool. Like this is something that's actually emerging a bit as over the last like I don't know 3 months or so as Terrans get better and better at defending Oracle. Like 马入这个进攻还是要打真盾的一波，真盾一攻。Yeah, right. Like normally. Super 直接 VB 啊，跳科技。他是 VR 之后直接跳巨像了，这波变成了又打回重新的感觉了。看马入现在有没有火眼金睛，当年的马入是直接一个叮当过来就直接给你扫了，看今天状态怎么样。第一个叮当进去， Super 很小心啊，看一眼就走，看到这个三兵营懂了，裸双三兵营家里面直接跳巨像，不要开三基地就没事儿。打裸双三兵营，如果你速三压力就很大，你学修泰姆在家里面先把巨像憋出来，然后再开三基地。这个战术其实之前是逼晕发明的啊，先扫叮当，之前就是逼晕发明的，然后在 WCS 上被修泰姆搞惨的，所以 后面逼晕现在也学聪明了。好，反正我家里面先憋巨像，但 Super 还是胆子很大，还是先甩了三基地。我觉得胆子稍微大了一点，但他可能对自己的防守有自信。This is a place where there could be a lot of contention, right? Like if Maru is trying to hit up there and he brings his army. 好，看一眼，你没有偷三基地，那没问题，知道你要出来了。看防守了。再扫叮当。眼神倒还是没有改变啊，马如谈了女朋友之后，这个小眼神啊，还是非常的清澈的。叮当一眼就看到了。好，这边也是站在这个位置，先看一看形势，兵有点多。我说这个三基地压力真的很大，特别是你面对马入这种操作的人族选手。我们看 Super 怎么防这个三基地。Some gateways are finishing up. Of course, this is enough that he can keep back this buy. 好，这边开个盾直接来。两个巨像还是有点威力的啊，两个巨像。He's trying to split his army up here, but Super is definitely not overextending. A couple more medevacs are flying down right now, probably with some reinforcements. Yeah, right there. So, it is a pretty big bio force. 好，这边直接空投。四川边什么意思啊？什么意思啊？哎，什么意思啊？我操！好的，我来了，直接他妈切！我操！啊，你是马入，你是赵子龙？什么情况嘛？怎么会直接过来那一幕就是起点的那一幕吗？不是，是这个，就是马入是裸双三兵营，然后暴击枪一攻真盾那个开局，然后 Super 选择的是就是出巨像三开。然后我发现一个问题啊，就马入打那种就是没有那么强的神族，你妈的简直就是杀人不眨眼。妈放屁！你看了第一场吗？啊？什么？已经一比零了？第一场你妈的马入被打的妈都不认识了，你不要无脑吹马入。
不啊，我没看到第一场，不好意思。第一场马入连手都没还，脸都打歪了。但这一场因为刚开始，刚才那波空投两个巨像死了，所以说现在防守是有漏洞的。我说主要还是这个开局，他开的太三基地太快了。这韩国选手对自己就是自信，你知道吗？他觉得他防得住。你看那个修泰姆打逼晕他们，遇到这个开局根本就不开矿的。哎呦，这波又要偷巨像，又要偷巨像。太惨了，马儒的风格就是，要想重新那个巨像他都能偷，为什么虚空不能偷嘛？走了呀，马儒，不要那么过分。干嘛？他就是那么过分。我怎么多线打惨了呀？三线中了一个。哎，其实我觉得 Super 打的还可以。是还可以啊 ，Super， 我跟你说，上一盘就是马儒不是各种多线他吗？他都没乱，防住了，然后反打马儒，打的马儒手都还不了。妈的，说明 Super 也极高了呀！你要知道 ，Super 妈的当时是输给蒙斯克的。知耻而后勇。对对，的确知耻而后勇。不，输给蒙斯克主要是被打闷掉了，这个还是这样的。妈，我觉得当时他也输不会输给蒙斯克。只是那天妈先中了辽鹰腿，又被 IA 你妈用内力锁伤，然后你妈拖着一个半残的身体去打蒙斯克，那是有可能被打死的呀。好，又是一个大规模空投，但是 Super 的防守还是很到位的。哎呦，这个主要是 Super 这几个 OB 停的位置实在有点好，好了，被刚说完就被扫掉了。哎，人口领先很多啊 ，Super 这防不过来了。已经这盘已经输了，你围巾续出来就没机会了。他主要这个巨像开局打不过马儒的、啊、他干什么凤凰使徒呢？没有，他就是 VS 开局，然后就直接爆使徒追猎，就把马儒打死了，就各种防完了之后平 A 就好了。你这种维亚跳巨像，这不就变成了重新时候的马儒最擅长的节奏吗？啊，马儒打这个时候，你要想想以前的什么可拉塞克，哎，不过我对不对？什么狗哥，哪个不是被马儒骑在脸上干的？硬顶顶死。其实重新的 TVP 还是挺好看。对啊，重新 TVP 就是你出巨像，然后马儒这种各种散，各种拉光头把你往脸上干，各种投脸、地雷投脸、各种投脸。一比一，一比一。苏珀就老老实实 VS 开嘛就好了呀。Super， 不过他能赢马入一盘已经不错了。第三盘他只要坚持自己的这个凤凰使徒啊，我觉得还是可以拼一枪的。我靠，浦东 F91， 你不要这样，不要这样，妈老是这种送火箭，送的我们都已经不好意思了，对吧，黄宇东？对，真不要送，对吧？对，大家都是好朋友，不要用火箭来收买我们呀！哎，我好饿啊，我去找个吃的，你不要急啊，你去嘛，我垫一下肚子。好了，我们来看一下双方最后一场决胜局的比赛啊。地图来到了深海岸礁，出现在地图上方的是蓝色的人族选手小天使马儒。而地图下方五点钟方向的是红色的人族选手 Super。被中国玩家称为跑本啊，因为被有一次武道会被我们中国选手打跑了那一次。直接拼一枪了呀，这个要引 VS 了。非常早。看你在哪里啊？啊，探路吗？哦，还是探路。但这个探路也很早啊。家里面还单兵一双开，过去侦查一眼，看你有没有二气，绕一圈就可以走了，然后农民就可以藏好。马儒的性格是出一个死神，然后直接去你家，这农民一般来说是找不到的，待会儿是有机会，
可以过来修水晶的，想要干扰基地但没有机会。好了，这时候就要藏好了。他藏了一点，他回家吗？回家的话就说明他没不可能再会选择一个水晶去开炮台的一个开局啊，就大家还走平稳走这个科技。In the future, this is going to become like this ridiculous spell that everyone is. 里面还是 VS 啊，这盘 Super 已经想通了，妈个蛋，哥就用凤凰始祖干死你。Like, yeah, there's a lot of other things you want to do with oracles as well, but you see like a situation like we saw in that previous game. 哎 ，Those stasis wards were magnificent. Like, 啊，没有死农民还行。New way, we don't really see people dancing on top of a stasis ward with a bunch of sentries to keep. Super 是第一时间放下 VS， 所以他的 VS 特别早，他连母舰合音都没放。前期完全靠一个使徒来防守啊，防的还不错。哎，漂亮，看到你了，我可以跳上去了。但第二个使徒来了，还是没什么机会。先知相当快啊，三分钟时候就点先知了。我们看一下马路这边怎么防啊？看地雷埋的位置。这地雷埋位置非常关键。看到了这个先知之后啊，马路是选择放弃空投，直接是出了一个围巾来防守。哎呦，这么贱呐！啊，但是对手没上当呀。如果刚才是这个路线走过来的话，哎呀，不会吧？哎，我刚夸你智商，看到就死，看到肯定死，这没看到就没问题。啊 ，Super 还求稳，深得 Michael Side 的防守先知，先知不出门就要加点防守。那 Michael Side 的战术果然还是有点领先的嘛。好了，打掉这个之后就可以开三矿了。出个雷神，这什么呀？空投雷神骚扰吗？我们看他这个雷神怎么用啊？就有点飘，这个雷神。啊，进来看到一个，哦呦，还是中了。那没威力的。那 Super 亏成马了呀！本来两个先知如果不出门，对吧？不管怎么说，至少是一个军事。现在死了一个先知就不好打了。而且待会儿对手的这个雷神空投骚扰，啊，直接打一波了，从上面走，绕过对方的这个视野，直接去打三矿。各种放陷阱，但是有没有想到三矿这边放陷阱呢？啊、漂亮！这个能不能锁住？如果能锁住的话，就能守住。看到了，就看这波农民先过来探，但没探到。哎呀，没有锁住什么，锁住地雷和一个枪兵，再放农民过来引掉。哎，这个很难打了，这雷神太猛了，这个是。这个时间点的雷神太硬了，而且这种用雷神去打的很少有人这么做啊。那雷神简直就是个你妈的太空堡垒，怎么打都打不死，太硬了这雷神。那三冠果断放弃，关键雷神你出使徒你也打不动，这可能是个新的思路啊。好，两个地堡照下，这个三冠肯定掉了。哎，他这个战术有点飘啊，有点飘。但我觉得他雷神应该变形的，你有这种感觉没有？不，你不要管雷神变不变形，我就告诉你，这雷神绝对是对的。雷神就是你妈前面一座你妈的行医要塞，你使徒飞过来超级不朽好吗？你反正使徒飞过来是没有用的，他你妈打使徒又快。我觉得他真的应该变形。不，这是一个新的思路。对对对。
他真的，他雷神变个形，你天上的东西都没用了。你想一想是不是嘛？你现在打这个虚空打起来没那么快，你雷神变个形就厉害了。妈打虚空快的要死。接走。这个打法如果再接两到三个农民过来修了一次，那我觉得就完美了。反正提供了一个新的思路嘛，你 VS 开，然后你 VS 速三，他就用雷神这个战术进攻，其实是很厉害的。就打你这个三光的 timing， 因为你正常情况下你枪兵肯定是打不过使徒的，但多一个雷神就不一样了。而且就算你续凤凰也没用，他下面一个雷神他怕你干嘛嘛？什么凤凰有什么用？凤凰就抬不了雷神的。对啊，我就说你续他续凤凰，你妈的你续凤凰那种想吃，你不是凤凰使徒吗？你过去看到一个雷神血都出来了。关键其实就使徒没用。这雷神打不过雷神，打不过削弱了。先知也打不过雷神啊，一样的呀。妈，谁打得过雷神嘛？这个时间点就没有打得过雷神的东西，好不好？三雷神，他爆雷神打使徒啊？可以的呀，有什么不行吗？哎，现在的理解是这样子的，本体主要出坦克可能会被抬，但雷神是抬不了的。那果然星际争霸的套路真的是层出不穷啊！是的呀，我跟你说，战术的螺旋式上升的呀。所以我说那个妈的你削什么削嘛，你不要削，你让这些职业选手自己想办法，他们想得出办法的呀。我觉得这个使徒削不削跟这个战术没关系的。对的，你使徒七十血跟六十血有什么区别吗？遇到这个雷神，好了，妈出来三个太空堡垒你怎么办？这三个雷神真的要人命啊，要人命呐、啊！兴奋剂好了，雷神过来踩立场还可以，直接干。雷神你们还能踩立场？哎呦，不，但是他真的应该变形的。他机枪刚才有点冲动，出去送了。哎，没事没事，不朽是吧？你不朽是吧？不朽干雷神随便干的呀？是随便干呀，但是。哎呦，可以走，关键是可以没有他刚才机箱应该缩到后面去，让雷神去吃火力的。这时候只能出不朽，就是你出了雷神，你就把神族这个凤凰使徒的这个体系给破了。对，你就发现你没有凤凰，因为他没有经济出凤凰，他只能出不朽，不敢出凤凰。你妈凤凰哪打得过雷神吗？一摸就没了一会儿。而且最近好像那个不是已经宣布雷神还要加强了吗？加强对空啊。加上对空，然后把雷神的那个削掉了，把雷神的就是那个变形砍了，就不能变形，然后让它变成一个对空 AOE。那这样的话，凤凰使徒肯定就没用了呀。不，这你妈是这个使徒过来不就是送吗？那雷神不是凤凰使徒没用，是我觉得这样的话可能就等于变相加强了大龙。不朽跟雷神单挑好像是雷神要强一点。但是不朽至少，但是不朽产能更高一点嘛，又便宜一点。好了，要怼了，这个地方要怼了。这波怼，你看现在就没凤凰，你的运输机就可以回去了，这个很重要。对啊，他把你体系破了吗？家里面这个骚扰没什么用，这样一个体系，哎，我发现这个体系破了之后啊，我发现体系破了之后，其实使徒没有想象中那么阴霸了，你发现没有？使徒一定要配合着凤凰才是阴霸。废话，这肯定马入最近新想出来的一个体系吧。但未必正面怼得过啊！我跟你说，雷神其实看到虚空跟不朽还是挺虚的，只是他现在这个操作空间挺大的。哎呦，直接被跳脸，这波有点打不过。跳脸跑呀，怎么办嘛？还要被跳脸哦，还要第二波跳脸呢。想点雷神，漂亮掉下来，装了继续走，但是还是要被点，继续下来，操作很漂亮。我觉得还要被跳脸，我觉得还要被跳脸，如果再这样打。没有没有没有，走了走了，他后面兵接上来了，可以可以，你不能再追了，再追可能就直接 GG 了。现在他用不朽来打雷神其实是个很好的选择，但马如现在又转了 Ghost， 好花呀这个打的。双方的战术体系发生了一个天翻地覆的变化。
好，这边是不朽追猎哨兵。真的没有那个使徒，没有那个凤凰之后，你会发现也就这样的使徒。使徒还是很硬的，你不要搞得好像硬还是硬，但是没有以前那么硬了呀，对不对嘛？雷神现在已经度过自己的最强势的时期了，有那么多不朽的存在的情况下，雷神其实也没什么卵用。不，你这时候你就正常打呀。他转出了坦克，没有问题，坦克带 Ghost。这种就正常打就好了嘛。对，啊，这使徒还是挺硬的，好吗？废话，啊，有点打不动这个光头大人去。两个差不多好吗？哎呦，点了一船兵。他现在用 Ghost 出来。这个坦克一定要架住一个位置。哎，马入未必能赢啊，这场比赛，你不要搞得好像 Super 的这个中期的爆发力是很强的。马入这边看到了吗？好像看到了，好像看到了，打出来 EMP， 是不是没有雷达嘛？刚才好打出来了，打出来了 ，EMP 打出来，家里面再次被骚，正面有坦克 ，Super 也推不进去，家里面 VB， 到底是转巨像还是转自爆球呢？自爆球吧。这个部队其实我觉得转自爆球可能好一点，巨像肯定自爆球，他出了巨像了。我知道巨像这个部队你面对坦克没什么用的。对，这个部队其实就最大的问题就是机动性有点差，所以说你自爆球是有机会的。对，其实说实话 ，Super 这哦不是马瑞特战术可开发性还是挺强的，他的细节肯定是没有做到特别好的。只是这个体系刚刚打出来，啊、要换家了，我感觉要换家了，换了呀，这个 super 只能换了呀，他没办法，但他换家出手慢啊，不是你这样回来，说不定你正面打不过，已经被架好一个位置了，只能换了，马如这边也不要了，哎，三把引刀，哎，这三把引刀有点精髓，还好。哎，有引刀换家不好说、啊、不好说，真的有引刀换家真的不好说。哎，不过马路也有那个 EMP 的，他干嘛回去？他回去干嘛嘛？哎，这种时候回去干嘛嘛？有引刀其实可以换到底的。对啊，你把他基地有雷达的基地全部点了，不就引刀砍不就好了吗？我就不信你妈的无限 EMP 呢。我没看懂他为什么。坦克架好，你来救这个压力太大了。这种回救什么意思吗？哎，这种把坦克架成这样，让 EMP 各种打有什么意思吗？早点换家呀，这想什么呢？看还是看不懂局势啊。对呀、啊，他也不可能无限雷打的。这又去换，这太二了。让马如已经憋出兵了。妈的，难怪是古度，你妈的！虽然他有时间停止这么 bug 的技能。古度你妈智商太他妈低了。对、啊、哎，古度会时间停止，为什么会输给这些人、啊、他这种什么换觉得换不了再回去打正面，我怎么抓得住嘛、啊、哎，你觉得我说的对不对嘛？古度有时间停止的那么牛逼的技能，他比那个时间跳跃都还牛逼，是时间直接停止、啊，招不住。你要想后面那个杀手跟孙悟空打成那样的那个，也就只会一个时间跳跃。没，你不要乱说，那个还是有点实力的。对啊，但是挖会时间停止的古度是不是更牛逼？哎，说的太二了。不过，这场比赛我可以看出，其实 Super 可以摸到马文的根线。对。